2025年6月28号晚上10点半，一艘载有16人的旅游快艇在马来西亚登嘉楼全干路的停泊岛普拉帕亨店附近海域发生翻船事故，造成3人死亡，9人受伤。这本是一场海上事故，当然令人非常遗憾。但真正让我新加坡口水跟愤怒的是，船夫是一名20岁的马来男子，证实吸毒上岗。这里我指出的是马来裔，要声明我并不是种族歧视，是按照事实说明。警方指出，该男子不但毒品检测呈阳性，还拥有5项前科，其中多数与毒品相关。这里我们不禁有疑问，马来西亚不是对毒品管制很严格的吗？怎么会发生疑似毒驾呢？首先看这张图，是西马来西亚的地图。通常回教北马4州指的就是吉兰丹、克兰丹，这个登嘉楼、全干路、玻璃市 Police， 还有这个吉打、哥大。你可能以为城市越堕落，毒品越猖狂，错。我们看看这个国家反毒机构，简称 AADK 2023年的数据。马来西亚的国家反毒机构只属于马来西亚内政部，地位与这个警察、移民局、监狱局等机构相当。因为涉及敏感话题，所有的资料都是来自这个官方资料或者公开报道。马来西亚毒品最严重的州是吉兰丹、克兰丹，有17000名以上的吸毒者，人口比例排名第1。排在吉兰丹之后的就是今天事件的发生地所在登嘉楼全干路，有12000名以上的吸毒者，人口比例是第2的。一党 PAS 管制着吉兰丹、克兰丹，自从1990年开始连任至今，截至这个2025年，已经连续执政35年，是一党 PAS 的大本营中的大本营。至于这个登嘉楼全干路，目前这次是伊斯兰党，自从2018年起重新执政，截至2025年为第7年，属于这个是叫新据点。但是在上一次大选中，一党 PAS 在登嘉楼的得票反而还比这个传统大本营吉兰丹还高。这个属于题外话，主要是表达了，如果单从这个宗教势力来说，登嘉楼现在更加支持这个一党 PAS。 说了这么多政党数字，就是让观众知道这2个州就是一党的最重要根据地。而且根据国家反毒机构最新的数字，2025年2月份的数字，国盟的玻璃市成功超越我们之前那张表格的彭亨州，在人口比例上，吸毒者成为马来西亚第3名。也就是说，国盟和一党成功拿下了全国吸毒榜的头3名。接下来说说为什么回教州就是特别多人吸毒呢？最后为这个马来西亚以外的观众补充一句，国盟等于一党加土团，这3个名字你都可以叫他们为伊斯兰党。在表面，回教州当然属于这个虔诚的地带，注意这里要用括号，但是现实就是毒品重灾区。你要知道，这些地方每个星期清真寺的广播不断，宗教局补贴满满，妇女不能够穿这个短裙，宵禁条例经常上新闻，但是毒品还是流入了当地年轻人的手里。调查显示，这些吸毒者大多数为马来裔的年轻男性，很多来自贫困的乡区，他们
并不是黑帮，也不是外来人口，而是这片土地上最听话、最传统的孩子。回教州相对来说，社会服务低能，政府预算大笔花在这个宗教课程、斋戒月活动、男女分作条例上，但缺乏成瘾的心理治疗、职业辅导和社区教育，这些地方容易造成家庭压抑严重。年轻人在这些州面临最严重的就是家庭控制和性别压迫，但是没有心理出口，经济上也没有什么希望。大家可以看这张图表，北马4州的收入在马来西亚都是最低的一批。登嘉楼、全干努看起来比吉兰丹富裕一点，但并不是 PAS 治理的有多强，而是国家石油埋在那里啊，并不是政策好，而是公务员多，不是这个年轻人出路广，而是政府养着他们。真正的民间经济、年轻人创业、社会流动呢，一个都没有。你叫 PAS 不拿这个石油拨款，你看他们能不能撑得住？所以对年轻人可能有一种心态，宗教答不了的问题，毒品能够给我但短暂的逃避。宗教宣传治标不治本，反而激起了部分年轻人我偏要式的反抗心理。这些穷州当然有很多这个执法盲区，乡区的这个执法资源不足，地广人稀，后院里面呢种几棵没有人知道啊，甚至有村长、宗教官员家属涉毒都可以摆平。宗教与这个警察执法单位往往是睁一只眼闭一只眼，对于这个毒品问题严重这种破事烂事呢，一党 PAS 长期执政责无旁贷，但是呢面子上过不去了，只好拿这个宗教来压人，不让其他人说话，不愿意承认自己执政区存在这个毒瘤，反而把问题归咎于都是影响啊，网络败坏、外来文化，谁才是真正把年轻人推下深渊的幕后黑手？大家就自己想一下了。其中一个最让人绝望的是毒品来源这件事。有的人会问，毒品来源为什么那么让人绝望呢？努力点抓毒贩，不让他们从这个金三角运毒进马来西亚，不就解决问题了吗？问题还真的没有那么简单。在这些州呢，毒品的来源不仅仅是走私，很多毒品，尤其是这个大麻、K 粉，是在本地种植、自己生产、自己用、自己贩卖的。我们举一些例子，有个案件，2023年7月份 ，AADK 和这个警方在吉兰丹各大陆郊区起获一个隐藏在这个农地后方的大麻园，看到数十棵大麻树，初步估算为自用为主，小量外销。所有人为这个马来地方的村民，而且他们也承认吸食多年，省钱又安全啊。马来西亚警方曾经多次在这个吉打、吉兰丹和柔佛边境破获这些迷你的实验室，多数都使用这些基础的化学原料，部分来自这个农业和这个工业品，制作这个粗劣版的 K 粉、安非他命、摇头丸。这个的问题其实是非常大的，很多毒品的毒性其实本身没有那么大，反而是呢杂质太多才会变得很危险。通常不是大型黑帮控制，而是3-5人组成的小团队，自学配方，在这个偏远乡区制造，有时候还会把这些毒品掺入这个糖果包装、香烟和保健品等宗教区不容易怀疑的容器当中运出去其他地方。联邦警察和关税局常常对外宣称，我们成功截获了泰国边境的毒品走私，阻止南部通道的毒品流入，但现实是大量毒品是在国内自己生产的，尤其是偏远
宗教管控强但执法弱的乡区，根本不需要从境外输入。他们这些地方的年轻人也太穷，根本买不起进口毒品。AADK 与这个警方的资源配置长期集中在城市与关卡，比如说这个吉隆坡机场、柔佛海关、泰南边境。对于偏远的回教州内陆村庄、农地的毒品栽培与制造几乎无力覆盖，尤其是在这个 PAS 或者国盟控制区，地方政治势力很大，压力很大。你敢进这些村查毒，就可能被指控为反宗教或者制造马来人的丑闻。结果执法自然选择性的收手，差不多就让他们这些地方自己自生自灭。马来西亚的毒品执法是联邦垄断制度，因为这个警察和 AADK 都是隶属于这个内政部，州政府呢基本上是无能为力或者不想干预。PAS 的州政府或者宗教理事会不会公开承认虔诚信徒当中有人吸毒。你以为联邦拦住了泰国的毒贩，国家就清净了吗？完全不是那一回事。我新加坡口水哥一向不支持花太大的成本去缉毒，肯定不是说我支持毒品，只是说这个属于无效开销。因为毒品问题从来不是根本，而是表象。打击毒品可以被形容为浪费钱、浪费精力。马来西亚表面上是对毒品最严格的国家之一，但实际上却是基层毒品最泛滥的国家之一。法律很凶，执法很软，宣传很正义，现实却很毒瘤啊！持有15克的海洛因、50克的大麻、200克的大麻树枝就可能被判死刑。1975年的危险毒品法规定，推定意图贩卖反向举证，但是实际上重判只针对抓到的人，而这些没有被抓到的人大量存在。很多偏远乡村毒贩、毒农、吸毒青年根本不入案、不入册、不入系统。马来西亚目前的缉毒体系很大程度上是投入高、回报极低的政治表演式执法，长期忽略毒品问题的结构性根源。在某些州属和人群当中，这种做法几乎等于把钱烧给摄影机看。真正要做到的是猪蹄挡水，而不是摆 pose 冲浪。国家应该把资源扔进教育、职业培训、乡区重建这口井里，而不是继续烧在那些拍照抓毒贩的新闻稿上。今天就说到这里，感谢收看我新加坡口水哥的频道，下次见。